大家好，我是若拉。最近从不同的渠道接触到朋友们，想让我聊聊关于冥想方面的话题。这是个很大的话题，涉及到整个宇宙以及造物主，也是个很小的话题，涉及到我们每个人的内心，甚至是最隐秘、隐私到自己都不愿意想起的事情。因此呢，我决定从我自己本身的冥想过程来聊聊这个话题。希望大家呢一定要从头听到尾。因为精彩就在后边某个部分，而我会通过4个视频来分别讲解我冥想的整个过程。首先说一个对我自己来说持续了很多年的问题，那就是右脑的偏头疼。这种偏头疼呢，不光是右脑的这个疼痛，而是连带着右眼、右边的牙齿一起疼。有时候这个疼起来的话，眼睛就像是火烧，我不得不用冷水去洗一下眼睛。而且呢，有时候都搞不清楚到底是头疼还是眼睛疼还是牙齿疼。有时候你想分出来都很难，就觉得右边这半部分，也就是脸部的这半部分全部都疼，就非常难受的那种感觉。我一直不清楚这个头疼的原因，而且呢，我觉得自己小时候唱歌还唱得不错，但是后来竟然唱歌跑调，一首流行歌曲，经常听别人都唱得非常的好听，而我自己就唱不出来，因为唱不准音调。我也很少去卡拉 OK 厅唱歌，因为会唱的歌不多，你去跑调的话，所以你就不会经常去练歌嘛。而且唱歌真的是不好听，声音都提不起来，觉得自己没有什么唱歌方面的天赋。还有画画那也不行，小时候妈妈觉得我模仿墙上的美人图这个画的还挺不错的，后来也没有任何画画方面的能力，这就是我冥想前最基本的情况。因为像我刚才提到的画画呀、唱歌呀这些部分都跟这个右脑有很大的关系，而我的右脑经常偏头疼，就是根本就没有开拓出来，所以只要想到跟艺术相关的这个事情的话，都转不过弯来，所以就觉得自己在艺术方面是没有什么天赋的。但是自从冥想之后，这些方面有什么改善呢？首先，头和眼睛肯定是不疼了，而且因为我冥想时都是一个人安静的坐着，突然发现我的右耳能听到一种非常和谐的共鸣声。这种声音我后来才了解到是地球磁场共鸣的声音。宇宙的星球之间呢都有共鸣声，我们通常是听不到的。而我在冥想开始不久后就能听到这种声音了，而且现在呢不只是在冥想的场合，我就算是睡觉，我愿意听的话也能听得到，或者是我去野外非常安静的地方也能听到这种地球磁场的共鸣声，是一种非常和谐的声音。我开始尝试了画画与唱歌，甚至自己开始作曲，发现突然有了这些能力，虽然算不上天赋，因为有很多的这个艺术家在这一方面有非常高的成就，但是我已经不再否定自己，而是尝试去做自己之前觉得根本做不了的事情。画画的水平，有一次老公看了我的油彩画，说这像是一幅真正的艺术作品，因为我真的经常也没有时间，也很少去画画，偶尔画一幅，他看了就说，哎，你这个方面真有天赋，说像一个真正的艺术作品。当然这是自己老公所说的话，肯定是夸奖我的，但是他没有说这个画画的特别难看来否定你，就说明这一方面我是提高多了。而唱歌也不像以前跑调了，有一些朋友也听过我唱歌，突然也有了作曲的能力。因为以前就算是有人教我，我就是看着这个简谱也唱不出一首歌。现在很多流行歌曲，尤其是中文的流行歌曲，在网上都有这个简谱。你愿意去学的话，你懂这个简谱，很快这首歌你就会唱了。但是如果你不懂的话，就比较难。而我之前就是不识谱，就唱不出一首歌。现在突然识谱了，当然也离不开现在的互联网，有很多老师在教这方面的知识。而我之所以对这些老师的教程开始感兴趣，是觉得我自己现在识谱了，可以跟着他们去学如何唱的更好听。但是以前的话，即使有人教的话，我也唱不准。现在就是进步了很多，当然还有很多想象不到的这个变化，我会在后边几集中慢慢的告诉大家。我说这些只是告诉大家冥想对我自己的一些改变，当然每个人都不一样，
也许你会发现自己不一样的惊喜。那现在开始我们就言归正传。首先，我先聊聊为什么我们需要冥想，也就是冥想有什么样高大上的这个意义。星际联邦是这样描述关于冥想的意义的，他们说是在冥想中，你与无限的主同住，倾听那无言的深沉的沉默，它提供的信息会给你能量、喜悦和前进的信念。没有冥想，你就很难与你的大我，也就是你的高我，与内在的造物主保持统一的状态。这是人格修炼的核心。这也是在告诉大家，如果我们想寻找这个世界的真相，寻找宇宙的源头，那就需要从冥想开始。因为只有在冥想中，我们才能听到造物主无言的沉默。造物主是无言的、沉默的，但是我们却能从他的无言中听到很多的爱与信息。这就是为什么人们经常会说大爱无言，因为真正的爱是无法用语言描述的，能用语言描述出来的，那也只是爱与造物主的冰山一角而已。另外呢，大家都想联系到自己的高我，找到人生的意义，找到喜悦的心境，包括现在大家谈论的非常热烈的名词扬升、冥想呢，都为你提供了这些基础。第二个，我来聊聊关于冥想的时间的问题。因为有很多人觉得自己很难安静的坐下来去冥想，即使只有短短几分钟的时间。其实我也是从去年的7月份才开始冥想的。为什么会开始冥想呢？是因为我看到星际联邦的相关资料中多次提到关于冥想的事情。他们说，哪怕每天坚持冥想几秒钟、1分钟也好就是非常简单的这个要求，几秒钟甚至1分钟也都行。因此我决定去试试。但是刚开始冥想很难，觉得安静几分钟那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甚至我刚开始冥想的时候，都会经常去看看时间，觉得我怎么可能坚持下来几分钟的这个冥想，也就是安静的坐在那儿，什么也不去做，就觉得是在浪费时间那种感觉。这可能是很多刚开始冥想的人都遇到的困难之一。但我想，既然他们都说是冥想几秒钟都可以，那我为什么不坚持一下呢？是呀，就算是再难开始，几秒钟的安静，对很多人来讲也不是很困难的事情。我从刚开始的几秒钟、几分钟，到现在的一天几个小时的冥想，有时候一天就是会冥想好几次，已经有了长足的进步。因为我越来越体会到冥想的乐趣，我自己的心态、对世界的认识，以及带给周围人的变化。那么我在冥想中都会想些什么呢？从开始的冥想到现在有什么变化？刚开始我相信很多人都跟我一样是胡思乱想，我自己真的是如此。因为我们每天遇到太多烦心的，还有生活工作中的事情，这好不容易坐下来安静下来的时候，脑子里想的都是那些乱七八糟的事情，或者是因此带给自己的好坏情绪。比如说你今天跟哪个朋友、家人或者是同事打交道了，他们带给你的好的或者是坏的这个情绪，在你开始冥想的时候都会进入到你的脑子里边来。甚至如果有个人爱好的，比如说特别爱打游戏或者是喜欢做这个数学解题的，偏爱音乐作曲的，冥想的时候可能就会突然想，这道题到底怎么解？我那个游戏该去怎么打？我这个音乐的哆来咪发嗦应该怎么写？等等。反正刚开始想的都是跟你日常生活相关的琐碎的事情，或者是跟哪个同事发生矛盾了，我应该怎么去处理等等这些乱七八糟的事情。等再慢慢的坚持下来，我可以持续的时间长一些，脑海里就开始出现一些黑白的画像，具体我看不清楚，感觉就像中国古代的黑白写意画，有水有人物，有楼台亭阁等等。但当我想仔细去看清楚的时候，这些画面呢就消失了。其实出现这些看不清楚的画面，就是冥想的一个进步。因为我从开始的胡思乱想日常的事情，到已经开始放空自己的思绪，也就是说从日常的生活中跳脱出来。相信冥想过一段时间的人都会有同样的感觉，只是你面前出现的这个画面不同而已。而随后的冥想，我就开始清理我自己的7个脉轮，
也是彩虹的7道颜色。因为造物主的光是白色的，就像阳光一样嘛。白色的光经过折射分成7道光，就是赤橙黄绿青蓝紫。但是英文的排列顺序是赤橙黄绿蓝青紫，或者是他们的青色翻译成中文就是湛蓝色。这可能双方对青色和蓝色的具体色彩说法有所差别。那这7个脉轮的第一个脉轮是红色脉轮，它在我们这个阴部的这个位置，主要是与地球母亲的能量相关的，也就是跟我们的生存环境有关，跟我们的性别性有关，也跟我们的来处有关。每个人呢都是从母亲的阴道中来的，那剖腹产呀，或者是试管婴儿除外，因为这不是一种天然的做法或者是自然的做法，而是人为的做法。我们需要先清理我们存在的脉轮，也就是我们的红色脉轮。昨天我们开车啊，经过一片人迹罕至的这个森林，我看到有很多的鲜花在森林深处盛开。作为我们人类啊，我们很多人经常都把自己打扮得非常的漂亮美美的，就是为了给别人看的。当然也有人是为了自己开心，但毕竟是少数，大多数人呢还是希望别人觉得自己啊精神漂亮，让别人夸几句就觉得很自豪。也就是说，我们已经忘记了人和万物的本质是一样的，首先是存在。鲜花不论是开在万人经过的公园里，还是开在这个既无人烟的深山老林里，它都会季节到了就盛开，因为它不是为了盛开给谁看的，而是作为一种宇宙的存在方式，它是造物主的造物之一，来增加这个世界的丰富性。所以我们每个人都需要清理自己的红色脉轮，就是理解自己存在的必要性。我们作为造物主意识的火花之一，存在并感受这个世界的变化，并把这种感受传递给造物主，是我们生存的第一要条，也就是最重要的事情。因此，无论是否有人在欣赏，你都要做好自己，因为你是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没有人跟你一模一样。你的存在对这个世界的完美很重要，所以不要在乎别人如何评价你，因为没有人可以取代你。他就说你再不好，他也没有办法取代你，因为他不是你。每个人都有自己存在的重要性，你不论什么样子，在造物主眼里你都是最美的。当我意识到自己存在的意义时，我实际上已经清理好我的红色脉轮，也就是生存的脉轮。当红色脉轮清理好之后，就开始清理我的橙色脉轮。这个主要是针对自己，比如说你觉得自己长得不好呀，那为什么别人长得又高又苗条，皮肤又白，而你自己长得又矮又丑，那唱歌还跑调，别人身体那么健康，你为什么自己偏偏残疾，或者是其他，反正每个人都有自己遇到的这个不同的情况，或者是抱怨为什么灾难会降临在自己头上。比如说有些人发生车祸，突然这个身体残疾了，就觉得怎么这个坏的命运会降临到自己身上，或者是你以前很有钱突然破产了，这都是一种灾难的降临。所以呢，经常人们对自己有很强的偏见，尤其是长相方面的偏见，这就是很难喜欢自己嘛。包括你的日常情绪，喜怒哀乐，你如何处理？因为我们的情绪处理不好的话，经常会影响每天的心情以及人际关系。因此，每天如何让自己处在和平和快乐的心境中，这是冥想中需要处理的问题。情绪靠压抑是压抑不住的。你心里不高兴，你就算是表面装出来高兴，那也是勉强的。我在开始清理我的这个橙色脉轮的时候，我冥想的画面就发生了变化。之前刚开始是胡思乱想，后来又看到的像是中国的那种黑白写意画，但是现在呢就发生了变化，就是我经常会看到一道面纱，这道面纱就是我们忘记前尘往事的这个面纱。每个人降生到这个地球上的时候都带着这样的一个面纱，你会忘记你的前世，你也不知道你到底是谁，你从哪来的。中国人经常说是喝这个孟婆汤就忘记前尘往事，其实说的就是这道面纱。
我看到的面纱呢是白色的，它挡在我的眼前，就像这个新娘脸上戴的面纱。但是新娘脸上的这个面纱下边是不固定的，就是说是你这个通过下边也能看得到。但是我看到的这一道面纱，它是非常严实的，也就是整个把我这个面部遮起来。我透过面纱的时候什么也看不到，这就是我们的一个记忆遗忘的这个面纱。因此我不得不在冥想中试着用手啊，或者是试着给这个面纱开一个洞，就是戳一个洞，让我自己透过这个面纱看明白外面到底有什么。我就一次一次不断的这样去试，经过一次次戳破面纱的过程，我开始能够看到外面的树叶，就是像大树在那儿变得又大又清晰，就好像刚下过雨之后的树林，又干净又美丽。我甚至能够看到每片叶子的脉络，因为树叶比往常大得多，就是非常的清晰，你看得很清楚。你会看到不管什么这个树叶的脉络如何，样子如何，它们都很美丽。其实这个过程就是在告诉你，每片树叶不论大小都有自己的美丽，与众不同，没有必要跟别人比较自己的不一样，因为你不可能跟别人一样。你也没有必要因为自己没有的别人有的而生气，因为你具有的一些东西那别人也没有，只是你还没有发现你的美与众不同而已。多次重复这个过程，让我的冥想变得越来越有趣，并清理了我的情绪，也就是橙色的脉轮。我开始变得比以前平和了许多。接下来就是清理我的黄色脉轮。黄色脉轮呢，是我们人类的主脉轮，也就是第三维度的主要颜色。大家注意到，在大雾中，只有黄色的灯看得最清楚。在西方，很多晚上骑车呀、散步呀，或者是遛狗的人，也喜欢穿黄色的衣服，或者是套一个黄色的马甲。很多特殊工作的人，比如说铁道工人呀、电工呀等等，都是穿的黄色的工作服，因为黄色是我们三维人类的主要颜色。它也是第三个脉轮的颜色，也是我们很多人一生最难清理的脉轮。这就是每个人与家庭、社会团体的关系。我们每天打交道的，或者是父母、伴侣、兄弟姐妹、同学、孩子啊、上司呀、同事、上级、下级等等，不管是什么样的社会关系，都属于黄色脉轮的范畴，而这也是让我们最烦恼和头疼的。相信我们每天抱怨最多的就是我们的人际关系、社会团体关系处理的不好，觉得别人都对不起自己，自己对别人那么好，却换不来他们的回应，甚至还发生矛盾。为什么呢？就是这个黄色脉轮清理的难度，因为只有这前三个脉轮都清理好了，我们才能在这一世结束以后，从三维进入到四维的世界生活。那么我是如何清理这第三个脉轮呢？因为这个脉轮的清理会涉及到我前面提到的我们最痛苦、最隐私，甚至有时候自己都以为自己忘记了的人和事。因为不经过这么严厉的清理，我们是无法真正敞开心扉爱别人的。而敞开心扉，是进入到四维，或者说大家所说的扬升的基础。每个人都有自己人生需要学习的课题。比如说仇恨、敌人啊、嫉妒呀、贪财，也就是贪嗔痴慢疑，这些不同的欲望，时时在吞噬着每个人的心，只是吞噬的程度不同而已。你日常反复出现的那些让你不舒服的事情，就是你这一生的课程，或者说催化剂。比如说我自己，我反复出现的课题，那就是对死亡的恐惧以及嫉妒之心。对死亡的恐惧不是对我自己死亡的恐惧，而是对周围人死亡的恐惧。就算是那个人我不认识，但是我要是知道那个人就死在我跟前或者我附近的话，我也非常的恐惧。这可能跟小时候的经历有关，就是很小的时候见过不同年龄去世的人，让我对死亡非常的害怕。而且我见过很年轻，有一个11岁的小女孩死亡的这个尸体，还有见过一个也是10几岁的一个男孩的这个尸体，就让我非常的害怕。因为他们那时候我比他们稍微小一点嘛，这种害怕的感觉一直持续了很多年。
只要一想起一个人死亡这个尸体的细节，我就惊恐万分。即使我现在已经清理过这些恐惧，有时候知道一个人去世了，哪怕我不认识，但是被我碰到了，也会感觉到不舒服。比如说昨天我们要开车回家，看到路上有一家挂的这个旗，就是他们家在外边院子里挂了一个旗，而这个旗呢下了个半旗。我老公说是这家里有人去世了，我还是感觉心沉了一下，但不再会出现以前那种非常恐惧的这个想象死亡的过程的这个感觉。在清理这个恐惧的过程中，对我是非常煎熬的，因为我的眼前反复出现那些我认识的人，甚至是亲人去世的场景，我无法接近他们，拥抱他们，甚至在他们去世后表达我的思念，因为我对他们这个死亡的恐惧更甚于我对他们的爱还有他们的关心。但是这样的镜头反复出现在我的冥想中，甚至我睡觉的时候都不断的出现。我有一次都吓得不敢在这个闭眼睛去睡觉了，这是在冥想过程中，因为不断的去重复这样的镜头，就让我非常的恐惧，吓得不敢睡觉了。但我还是坚持在冥想中回忆这些让我非常恐惧的场景，然后试图了解那些去世的亲人对我的爱，还有我在造物主的怀抱中寻找安慰的过程。我试着每次在恐惧的时候，想象造物主的光照耀到那个令我恐惧的地方和黑暗中，而那些让我恐惧的事情就变得越来越光明，然后慢慢消失了。在这个过程，我学会了爱，学会了宽恕自己，因为以前总觉得自己不够爱别人，无法原谅自己。而这是个和自己和解的过程，因为我总是恐惧。在我的想象里，以前恐惧的场景就不再变得恐惧，而是其中的每个人其实都在爱中做着自己奋力的事情，这让我非常的感动。也就是说，从恐惧变成一种对爱的感恩和感动之中。所以呢，如果有跟我这个经历相同的人，我能感受你的这个痛苦，你也可以使用相同的做法，让这些恐惧的画面在冥想中不断的出现，一次一次回忆，然后让造物主的光与爱进入到这个场景中，告诉自己这世上的一切都是来自造物主，包括你想象的这个恐惧的场景也是来自造物主，你就慢慢的不再恐惧了。另外，在清理这个第三黄色脉轮的时候，需要几乎回忆你所有的人际关系，不论是与你有深刻情感的亲人、朋友，你和他们之间发生的冲突，或者是你觉得内疚的事情，与你有过冲突的这个同事、路人，就是说不管什么样的事情，只要发生过，甚至是一些你都不觉得你跟他之间相互有过伤害的人，也会让你这个翻出来跟他们交往的整个过程一一回顾。有一些地方你做的有欠妥当的地方，为何你会感觉到内疚、生气、愤怒等等，这些往事都会一一的回到你的脑海中，你会感叹你以为已经忘记了的人和事，这时候都会全部想起来。原来啊，记忆从来都不曾丢失，而只是暂时被放到某个地方隐藏起来而已。如果有些人和事持续让你痛苦，甚至伤害你和其他人，那你就需要在冥想中放大这些人和事，仔细看清楚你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有什么地方让你觉得不舒服，找到让你不舒服的这个根源，或者说痛苦的根源，这就是你的课程以及你人生的催化剂。不断的去放大这种不舒服，然后想这些痛苦和不舒服的反面，那就是快乐、爱与舒服的感觉。一次不行的话，那就多冥想几次，直到你觉得自己已经达到了平衡，那你就学会了宽恕别人，原谅自己。只有放下了那些痛苦的往事，你才能轻装前进，打开自己爱的心扉。而这个回忆的过程，即使你今生不去做，每个人去世之后，你的灵魂呢还会做同样的事情，那时候再去做就晚了，因为你还要到人世去轮回一遍嘛。所以呢，你如果现在开始冥想的话，你这一世就可能去做这些事情，那你有可能就扬升了呀。
每个人去世之后，你的灵魂在疗愈之后都会进入到一个房间，这是一个回忆你往事的地方。在这里，你会快速的像看电影一样，看到你生前做的每一件事，打交道的每一个人。如果你曾经伤害过他，你的灵魂呢就会进入到两种状态，一种是你自己生前的状态，就是说你伤害人时候的那个状态。另外一种是被你伤害的人的这个状态，你会同时进入到这两种状态之中，这是我们活着的时候不会发生的事情。你伤害别人的时候，你只是感受到你伤害人的那个时候你自己痛快的那个感觉，你不会体会到被你伤害的那个人受伤的这个心情。而当你去世以后，你会回顾这些场景的时候，那个人的感觉也会进入到你的感觉之中，因为你和那个人你发现去世以后都合为一体了，因为所有人都是来自造物主，大家是一体的嘛。这种同时让你会体会伤害和被伤害的感觉，就会让你明白自己哪些事情做的不妥当，这会成为你下意识要学习的课题。但是如果你早一些明白这些，就像我上面所说的，在今生就完成这些回忆与宽恕，那你就结束了这一生的业力，就不需要再回这个人间轮回来。在这个过程中，如果你觉得自己非常的痛苦，可以想象自己坐在或者是依靠在造物主的怀里，他会变换非常美丽的风景给你安慰，或者是抱紧你。你在整理好自己的心情之后呢，再继续前行。我在这个过程中不断的遇到造物主问我说：“孩子，你爱我吗？”我回答说：“我爱你呀。”他又继续问我：“你爱我创造的万物吗？”刚开始呢，我就不加思索的回答说：“我爱呀。”但是很快我就发现我自己是在撒谎。我真的爱万物吗？我真的爱那些带给我痛苦的人吗？我真的喜欢那些就是我自己不喜欢、讨厌的这个动物吗？比如说蛇呀、青蛙呀，或者是其他的蚊子呀等等不同的这个东西，我真的是爱万物吗？我爱那些带给我痛苦的人吗？我真的对别人的痛苦都那么关心吗？显然不是。这说明我还没有真正的打开心扉，因此我就在反复的回忆、宽恕与原谅中撕碎了一张张我的高我与其他灵魂签署的合约，因为我选择了原谅和宽恕。就是说我单方面已经撕毁了我的高我和其他的这个自我签的这个合同，即使他不原谅我，但是我已经原谅和宽恕了他，我也原谅了自己，所以我不再会在下意识跟他之间有什么样的业力纠缠。我让我的灵魂放下了所有的过往和痛苦，我就已经在灵性的这个道路上前行。再后来，我的冥想中就会不断的出现非常清澈的水。有时候我觉得看不清楚的时候，我就会试着回忆，这个清清的水在我手中的感觉，也就是说你手中捧起清水的这个感觉。当看到那么清澈的水时，说明你已经慢慢清理了你的第三个脉轮。你已经能坦然地面对你自己和所有人，你也学会了如何去原谅那些伤害你的人，并不再让自己对任何人内疚，因为内疚的这个感觉是非常吞噬人心的，非常伤害人的。你就学会如何去不再产生内疚的感觉。这个过程之后，我有一天在冥想时，突然看到我的心里开出了白色的很大的花朵，也就是说，大家所说的这个心花。心花怒放呀，你就想想这个会是什么样的感觉。我在这时候突然就有了这个感觉，也标志着你已经开始慢慢进入到第四个脉轮，因为第四个脉轮绿色脉轮也是一个莲花的形状，就像如来啊或者是菩萨座下的这个莲花一样，意味着纯净、快乐与圆满。开出新花之后，我的冥想经历呢就更神奇了。因为这个视频太长了，我将在下个视频讲给大家。我会讲到冥想中的我听到的哪些具体的声音与高维度的互动，以及对能量的感受等等。相信下一个视频会更精彩，希望大家继续观看。好，我这次的视频就到这儿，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谢谢。